时候，最让人铭记的瞬间，往往不是在舞台上闪耀的高光时刻，而是舞台背后那些不经意的细节。王一博与肖战在幕后的一次偶然互动，成为了粉丝心中永恒的画面。那一刻，他们之间没有华丽的布景，没有精心设计的台词，只有最真诚、最自然的交流。正是这种没有预兆的瞬间，触动了无数观众的心。粉丝们透过镜头捕捉到了细微的眼神、轻轻的笑意，甚至是那种无声却浓烈的默契。有人说，这是一种无法用语言完全解释的化学反应，更是一种让人久久难以忘怀的心动。正因为这种意外的出现，让人们更加确信，有些相遇是注定的。在公众的视野里，王一博和肖战常常是完美的代名词，一个冷静克制，一个温润如玉。但在幕后，他们也只是普通的年轻人，会笑，会紧张，会因为一个小细节而调侃彼此。那次互动中，王一博略显腼腆的表情与舞台上的冷酷形成鲜明对比，肖战随性自然的回应更像是朋友间的日常玩笑。这种真实感打破了大众对明星的固有印象，让人们看见了偶像之外的他们。粉丝们因此更加觉得亲近，仿佛他们不再是遥不可及的明星，而是身边可以随时遇到的伙伴。这种真实与温度，让这一幕迅速在社交媒体上发酵。很多时候，细节比语言更有力量。那次幕后互动中，一个眼神的交流，一抹不经意的笑容，都成为了粉丝们反复解读的对象。有人说，那是心照不宣的默契；有人说，那是彼此信任的体现。事实上，这种微小的动作所传递出的情感，比任何豪言壮语都更加打动人心。它让人们看到，真正的关系并不需要刻意去证明，而是在无声中自然流露。正是这种细腻的情感表达，让这一瞬间显得弥足珍贵，也让它注定会被反复传颂。幕后片段曝光后，社交媒体瞬间沸腾，无数粉丝涌入评论区，分享自己看到那一幕时的激动心情。有人写道，这一刻让我相信他们的关系是真实的。有人感叹，那种默契简直比电视剧里的剧情还要动人。粉丝们用各种语言、各种方式表达着自己的喜悦与震撼。这不仅仅是一场娱乐事件，更像是一场跨越国界的心灵共鸣。世界各地的观众因为同一段画面而联系在一起，形成了一个巨大的情感共同体。这种力量正是粉丝文化最独特的魅力所在。当粉丝的热议持续发酵，媒体的关注也随之而来。各大新闻平台迅速报道，把这一幕作为头条事件进行解读。有的媒体强调两人的默契合作，有的则聚焦于他们在舞台之外的真实互动。甚至有国际媒体也加入报道，将这一事件推向全球视野。媒体的介入不仅进一步扩大了事件的影响力，也让更多不熟悉他们的人第一次注意到这两位年轻演员。这种从幕后到全球的传播速度，证明了娱乐与社交媒体结合所产生的巨大能量。在闪光灯背后，真正维系两人关系的是长久以来的友谊与信任。王一博和肖战在合作过程中经历了无数次磨合与考验，他们或许会有意见不合的时候，但更多的是彼此的理解与支持。这种长期累积的情感，正是在那一瞬间不经意间流露出来的。正因为彼此之间有足够的信任，他们才能在舞台之外如此自然的互动，不必担心被误解，不必害怕被放大。这种难能可贵的友情，才是粉丝们最为动容的地方。如果没有社交媒体，这段幕后瞬间也许只是少数人私下珍藏的记忆。但因为网络的力量，它被无限次转发、剪辑、再创作，成为全网热议的焦点。短短数小时，相关话题便登上热搜榜，阅读量轻松突破上亿。网友们发挥创意，把这一幕做成各种表情包、短视频，再次扩大了它的传播力。可以说，正是社交媒体的推波助澜，让这一瞬间从幕后走向了全世界，成为无数人共享的情感符号。真正让人惊喜的是，这一幕并不是事先设计好的，
而是完全出乎意料的自然流露。正因如此，它才格外动人。人们往往对精心安排的表演保持理性，但对自然发生的互动却会产生更深的情感共鸣。那种化学反应无法复制，也无法预演，它只存在于那个特定的时间、特定的场景里，因此才显得如此珍贵。粉丝们也正是被这种意料之外的真实所打动，才会如此热烈的讨论和传播。心理学家认为，人们之所以对明星的互动如此敏感，是因为会在他们身上投射自己的情感需求。当看到王一博与肖战的默契互动时，观众仿佛看见了自己理想中的友谊，甚至爱情。这种心理投射使得简单的一幕被赋予了更丰富的意义。观众不仅仅是旁观者，更是情感的参与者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这一瞬间能引发如此强烈的共鸣，因为它满足了人们对真挚关系的渴望。这段幕后互动之所以能席卷全球，不仅仅是因为两位明星的人气，更是因为它触动了当代文化的某种脉络。在快节奏、信息爆炸的时代，人们越来越渴望真实与纯粹，而王一博与肖战的互动恰好满足了这种需求。它不是一场精心安排的表演，而是生活中最自然的流露。正因为如此，它才会被赋予更高的价值，被全球观众争相传颂。在那段被无数转发的幕后瞬间里，多数人只看见了王一博与肖战彼此的眼神和笑意，却忽略了画面边缘那些同样紧张而精密的隐形之手。舞台监督在监麦里低声倒数，灯光师在台口以毫米为单位微调角度，收音师台杆时刻躲避镜头切线，场记在夹板上标注时间码与镜次，副导在走位牌旁用手势指挥人群流动。正是这一条条看不见的轨道，托举出他们自然的互动。许多观众以为偶然只是幸运，其实背后是团队建立的安全感。当现场节奏被控制在可预期范围，演员才能在真实与表演之间自由滑行，释放出那些不经意的微表情。更迷人的是，当两人擦出化学反应时，镜头组没有上前打断，也没有急于捕抓近景，而是维持恰到好处的距离。这种克制让真实得以发酵，避免了过度雕琢带来的疏离。后期环节同样重要，调色把走廊冷光压成柔和蓝调，配乐抽离，保留了环境声里的鞋底摩擦、衣料轻响与短促呼吸，这些威力像催化剂，把观众带回到实时的在场。因此，这一幕之所以动人，不仅因为两位主角，也因为整个团队共同完成的隐形编舞。当专业性与偶发性彼此成就，真实就不再是偶然被捕获的猎物，而是被温柔保护的瞬间。从传播学角度看，这段互动兼具3种强势可传播因子：情感强度、叙事空白与再创作门槛低。首先，它提供了清晰而可被共感的情绪线，从对视到轻笑，再到短暂沉默，情绪曲线像波峰一样被观众镜像神经元所复制。我们在屏幕前不自觉地跟着呼吸，跟着放松，于是完成了从旁观到共情的跨越。其次，它留出了足够的解释空间，没有明确台词，没有过度剪辑，因而允许不同文化背景的观众将自己的经验投射其上，有人看到友情的默契，有人读到彼此的守望。叙事的空白处成为 UGC 创作的副框，二创视频、动图、同款妆造教程、情感解析长文持续涌现，进一步延长了话题的生命周期。第三，平台算法偏爱高完播加强互动的内容形态，而短时高密度情绪释放正好提升停留时长与重复播放率。评论区的多语种讨论，分歧式观点对撞，又不断触发系统的外扩推荐。更关键的是，两位当事人的分寸感构成了这场传播的伦理边界，他们没有利用热度进行刻意煽动，也没有回应到消解想象力的程度，于是观众的热情被稳稳承接，情绪得到表达，且不至于滑向失真与冒犯。归根结底，这一秒之所以全球沸腾，不只是谁发生了什么，更是我们如何共同参与并复议。当无数个我的情感在同一条时间线上叠加，网络便生成了一种新的公共记忆，
而两位演员恰恰成为了这段记忆的温柔锚点。